先做生意，快过年了，他在翠华南路西安顿源商贸有限公司烟酒店购买了些飞天茅台酒，想答谢客户。我当时是在曲江那边吃完饭，然后顺便看到对面一个茅台专卖，然后就直接去他家买了。我在他店买了三次，第三次买了十箱，一箱六瓶，十箱就是六十瓶。买了酒之后，客户的一通电话让刘先生颜面尽失。第一次送的这个酒，客户给我打电话说这个酒好像不对，送客户的酒不对，难道是假的不成？比市场便宜一到两百块钱。一瓶多少钱？一瓶当时拿着1500。从刘先生所买的这个茅台酒呢，外表来看呢，这个包装啊非常的精美。那我们刚才也是打开了一瓶，我们看到里边呢还有它配的这个酒盅，还有这个瓶子呢，从外表看真的是包装非常的好，看不出来。在这儿我们看到还有这个酒的这个有机码，应该是一个防伪的标志吧。十箱总共花了9万。随后记者联系到了贵州茅台酒厂打假办的工作人员，他现场对刘先生所买的酒进行仔细鉴定。您现在看的这些酒是？这酒是假的。没问题，假的。就是假的嘛。随后刘先生向西安公安雁塔分局常烟铺派出所报了案，民警现场又发现了问题。我们在这个烟酒店内又查获了6箱贵州飞天茅台53度500毫升装的。根据贵州茅台酒业打假办同事的鉴定，已确定我们扣押的6箱茅台酒已为假酒。我身后的这家店呢，就是刘先生当时买茅台的这个店。我们看到的这个招牌上写的是贵州茅台集团，在旁边的这个小牌子上面还写的是茅台免费鉴定。最可笑的是在这个上面还有一个邮费，在本店发现假烟假酒者奖励2000元。就是在这样的一个像模像样的店里，刘先生买到的茅台酒都是假的。我们现场查封了固远烟酒店，并控制了烟酒店的老板。该店的老板呢年龄大概就是20岁上下，然后一个年轻小伙子，从事这个行业也有2年。真是表里不一，挂羊头卖狗肉呀，这样不诚信的商家自然要受到重罚。